小经理，这个是履带的，这是做的咱们那个液压伸缩柴油机牵引款的大径机，做到这个履带上了。履带是一个动力，这个油漆都做好了，崭新展的履带，4个液压支腿。你来了以后，我现场你录了，我可以给你讲解一下。这个咱机器我做到上面了，这个是履带的柴油机款的，这是一种了啊，这是这种客户已经定的。这种的话是昨天给你照的那种小履带的，它没有动力的这种小履带的，也是带4个液压支腿的。这台的话是个液压伸缩柴油机牵引款大径机，换成3相面电动机了，加成这种大履带了。这3台都好了，你可以随时过来啊。最好明天过来，咱们看到他们马上发货都。